汤姆·索亚历险记，马克·吐温。第17章。但是那个安静的星期六下午，村里没有笑声，也没有快乐。哈珀家和波利姨妈的家人都在难过地穿上了黑色的衣服，整个村庄都很安静。人们心里很难受，很少说话，总是叹气。孩子们觉得星期六很无聊，他们玩游戏没有意思，慢慢的就不玩了。下午，贝基一个人走到了学校，院子里没有人，他觉得很难过。他想，如果我有一个球就好了，但是我什么都没有，连一个东西都没有。他轻轻地哭了起来，然后他停了下来，自己说，就是在这里，如果再有一次机会，我不会对他说那些话的，不会，为了什么都不会。但是他已经走了，我再也见不到他了。想到这里，他又哭了起来，没有方向地走开了，眼泪从他的脸上流下来。后来，一些男孩和女孩，汤姆和乔的同学们走了过来，看着外面，用很认真的语气说汤姆以前做的事情，还有乔说的话。现在听起来，这些话让人觉得很悲伤。每个人都指着他们最后一次出现的地方，说，我当时就在这里，就像现在一样，就像你现在一样。然后他就那样笑了。我当时觉得不太舒服，我不知道是什么意思。现在我明白了。后来大家开始说，谁是最后见到那些孩子的人，每个人都想得到这个让人难过的机会，还说了一些不太真的事情。最后，大家决定了谁是最后见到他们和他们说话的人。那些人看起来非常重要，其他人很羡慕他们。一个没有什么可以骄傲的男孩高兴地说，汤姆·索亚打过我，但是这件事没有意思。很多男孩都可以说一样的话，所以这件事就不特别了。第二天早上，主日学校结束后，钟开始响，和平常不一样。这是一个很安静的星期天，钟声听起来也很安静。村里的人开始来教堂，在门口停下来，小声地说着这件事。但是教堂里很安静，只有女人们的声音。没有人记得有这么多人来过教堂。最后，大家安静地等着。波利姨妈带着西德和玛丽走了进来，然后是哈珀一家，他们都穿着黑色的衣服。大家，包括老牧师，都站了起来，等他们坐在前面的座位上。又是一阵安静，还有哭的声音。然后，牧师举起手，开始祈祷，唱了一首让人感动的歌。然后牧师说，我是复活和生命。在祈祷的时候，牧师说了这3个人的优点和希望。听到的人们觉得牧师说的很对，他们觉得很后悔，因为他们以前没有看到这些孩子的优点，只看到他们的缺点。牧师还讲了很多关于这些孩子的事情，说明他们很好，很大方。人们现在看到了这些事情，觉得很好，很后悔，当时只觉得他们很调皮，应该打他们。故事越讲越让人感动。最后，所有的人都大声哭了起来，和他们的家人一起哭。牧师自己也在讲台上哭了起来。在楼上，有一些声音，但是没有人注意到。过了一会儿，教堂的门响了。牧师看着手帕，他很吃惊。先是眼睛，然后又是眼睛，大家看着，3个孩子走进了教堂。汤姆在前面，乔在后面，哈克穿着旧衣服，不好意思地走在最后面。他们一直藏在楼上，听着大家说他们好。波利姨妈、玛丽和哈珀一家跑到了他们身边，亲他们，感谢上帝。哈克觉得很不好意思，不知道该怎么办，也不知道该去哪里。他想走开，汤姆拉住了他，说，波利姨妈，这样不好，也要有人高兴见到哈克才行。当然，我很高兴见到他，这个可怜的孩子。波利姨妈对他的爱，让他更不好意思了。突然，牧师大声喊道，
感谢上帝，他给了我们一切美好的东西。大家一起唱歌，大家都唱了起来。这首歌很大声，很好听。当歌声响着的时候，汤姆·索亚看着周围羡慕他的孩子们，他对自己说，这是他一生中最骄傲的时候。当那些被骗的人们走出去的时候，他们说，他们希望再被骗一次，再听一次这样的歌。那天，汤姆得到的打和亲比他一年得到的还要多。这要看波莉姨妈的心情，她不知道哪一种更好，可以感谢上帝和对她的爱。